我伤害他们是出于爱。喜欢你眼前的东西，我来把你的眼皮摘掉。好像是13代 CPU 吧，我也忘了。你好，爱人。鸭子数四的，一见钟情，一见终身。你寂寞吗？我不知道。要杀也只能杀辅助，最低有进化。浪漫的线很难受啊。杀中吧，很多杀在后面。为什么要那么玩游戏啊？我一走就打起来了。哎呀，伤害不够啊。人们的感情太丰富了，我怎么会懂得共情？我一走他就开了，服了。高闪吧。从不伤别人的心，上路这波没有闪现，可以试一下。我要对你做一些什么？想要找到你，只要跟着我就可以了。猫刚才那个第一个 Q 别乱放，他 Q 技能消耗一下对面就死了，他第一个 Q 乱放了，没 Q 到人。
们的目光像燥热的呼吸，我的爪子是滚烫的尖刀。一切都交给伊芙琳。哇，野区被偷了，他一个刚好。我的波姐，现在剩下你和我了。别打，别打！希望你喜欢来的。刚才出魔抗了，这波越了吧？他敢手直接越。你寂寞吗？哎呀，不是急什么呀你们，为什么要这么急啊，我操。叫出来吧亲爱的。还好只杀了一个。那我扛就好了呀。可以摸但是不可以扛。祸不单行，与我同行。让我进来。太急了，让我扛，让我扛本来没事的。这瞎子你看就狂刷野，但是我这边还是劣势。这瞎子都不需要干嘛，只需要刷刷野就行了。天黑好办事。真以为你能坚持更久。刚才那波是必杀的，只要我来扛塔，队友补几个平 A。你看对面瞎子000，我400，但我们这边是劣势。这就是这游戏魅力的所在。猫咪这波有蛋，应该还是能抓的。你是什么味儿的？来杀这个吧。人呢？是不是逼了呀？他们？哎，这里有人。女孩子们只不过是想要咬断你的喉咙。这样太浪费我时间了，可以直接开的。
算了算了，这下路我不能管他们。这种饥渴，想要一个吻吗？哎，不行，跟着下路我会炸的，真的。你看他们都是什么啊？都在干嘛呀？你看他在干嘛？哎，我的天哪！真的，我的天哪，这些队友，我真的晕死了。加速加速，该去找找新朋友了。我做到了，我把他打倒了。把这个别让他撞船。你跟我啊，AD 都一直死了，你还要跟他一起？你寂寞吗？可以摸，但是不可以看。开弹，直接开弹。这个人没闪了，看下路这波能不能打，还行，对面鸭子犯病了，等下 EZ 吧。猫咪没大了，要不要拉后啊？好像不行，这样上好像不太好删，让他发育吧，等猫咪一个大招。他们的喊叫让我的心痒痒的，不能要吃它，加速一下。就是这样起来的。用先锋吧，就是。我会让他们受的折磨物尽其用，绝不会浪费。我要给你做一些事情。我是最神奇的猫咪！你是说我把它埋起来吗？有一点。不用怕的，我保护你。
杀他呀，这你还要神。这中塔好像不敢吃啊，他们下路要回来了。渴望吧，让他们祈求吧。让瞎子值钱了也好吧。要不要直接魔法穿？感觉可以直接裸穿透了。还有点尴尬，把沙子上了。他们的快乐有多高，痛苦就有。快溜，快溜！咱们藏起来。来下一波卡莎。太牛逼了。外卖好像到了，我去拿个外卖。我叫优米，你真暖和。放里面了，放里面了。我从不伤别人的心，我只是把心掏出来。怎么又开送了呀？他们全是魔抗呀，对面。当一个人下跪求饶，就是他最坦诚的时候。等队友，姐你快来呀！别带了，
快来呀，给你这么大的优势，一直在发育。你单带又打又打不过这个，打又打不过这个，这个人又要一直带，这个好像打不了。但他们最肥的卡莎不在，感觉可以试一下。来切卡莎，卡莎好像没闪的，他上波交技能了应该。剩下的全都是渣子。猫咪蛋。算了，杀一个也好吧。太慢了，他好感觉有点呆呀，这个玩的。来来，直接动容，直接动容。让我穿透了。他流水没出来，这流水，这皮虾的等级比我还高。你要吃吗？一切都交给伊芙琳了。当魔抗了。我喜欢看着你。等一下吧，等我大招。他们辅助没有魔抗的。待在后面，还好这波没冲动。哼，不，我伤害他们是出于。现在我可以在尸体旁边打滚了。你寂寞吗？哇 ！EZ， 我们的超人，好啊！他们这波应该打不了大龙，两个人能打吗？啊，感觉能打。
又掉了，这 AD 又掉了，大龙应该掉了，大龙没了，大龙来不及了，他是卡在装备巨好，打得很快的。现在你可以加速了，你就别吃这个蓝了，兄弟，我说实话，让我吃蓝带节奏吧。我要对你做一些事情。这波放小龙，我们先把中线带出去。想要找到我，只要跟着我。他们在黑暗中看上去那么低调。我是一只独立的猫。我瞧瞧。用什么来填满空虚？你切卡莎呀，我的帽子还没成型。只要能把卡莎秒了，感觉还是能赢的。这波他们小人，感觉可以开。来，出头。他不掉这波打赢了呀，哎呀，不要乱用技能呀，哥们儿，怎么乱放技能呀？暴露我位置是吧？跟对面说我来了是吧？他在回城好像。带卡莎去。他们的目光像燥热的灰，你寂寞吗？哇靠！这波只能说他来的太及时了，我们这个对面队上面，本来我能把他切掉的，别来这么及时，这波我能切掉他的。未知的事物是无害的，才怪。就是这样，亲爱的，放下这个。感谢姚姐的超粉卡。快来，真的能赢！他刚才那一波，他别掉线，我们刚才五打四那波团就打赢了。我喜欢看着你，我要对你做一些事情。这是我最喜欢的。